北京时间9月22日，中超新一轮，大连一方对阵上海申花，第60分钟，花林禁区右路送出助攻，申花 U23 球员刘若白跟进打门得手。这个进球也是19岁的刘若白中超生涯首个进球，与在国庆大爆发的郭田雨一样，刘若凡的未来值得期待。目前以99年龄段为主的刘若凡与郭田雨正是国青的王牌锋线组合，两人的表现也非常抢戏，在今年熊猫杯国际青少年锦标赛上，两人涌出泪拔萃的表现，帮助国青留可强敌，可以说让人看到了中国足球的希望。这一次两人又在两个不同的赛场开始腾飞，印尼四国邀请赛凭借郭田雨的梅开二度和刘超阳的建功， U19 国足3-1逆转击败泰国，郭田雨这场比赛二射一传，再次证明了自己是国青绝对意义上的神锋。这一次刘若凡虽然没有去四国赛，但是在联赛获得了机会的他展现了不俗的潜力，这一个处子球将是刘若凡一个完美的开始。希丁克上任国奥后明确表示，他执教的中国 U20 国家队只有4-5人能用，但是希丁克也提到，通过视频资料发现，国青 U19 中有一些球员具备我所希望的水平。这句话虽然伤人，但是从某个角度证明了 U19 的中国球员目前比 U20 的球员发展态势要更好。而作为 U19 国青的代表，郭田雨与刘若凡进入国奥可以被期待。至于国家队，目前如果要进行更新换代，像是郭田雨、刘若凡这样的年轻俊才，事实上都可以进入到里皮的团队进行锻炼。问题在于，里皮敢不敢在亚洲杯前再次启用锻炼一批新人？